来感受一下。哇，这声音！以前怎么都买不起的柏林之声，今天竟然做拍一发4活动了。就是这款能把柏林之声挂在耳朵上的多功能 AI 智能耳机，凭实力淘汰了我所有的耳机。但是有多少国人还不知道，耳机有4买4不买。首先不要买这种续航短的，用一下没电，非常扫兴。买这种2000毫安超大容量的，持久续航2个月。第二，不要买这种老款的，接电话、打电话都要找手机，要买这种智能 AI 语音控制系统。给吴总打电话，挂电话。语音拨号、语音导航，通通一键搞定。汉果江滩，出发。第三，不要买这种入耳式的，戴久了耳朵又痛又痒，还很容易滋生细菌，损伤听力。要买这种开放式、可自由调节软胶设计的，无感佩戴1天也很舒服。第四，不要买这种遇水就短路，要买这种防水防汗，运动暴汗都不怕。这是一款你用过就不想摘掉的耳机，因为它真的太舒服了。可180度旋转调节设计，贴合耳部曲线，不挑耳型，佩戴无感，狂甩不掉。特别适合运动的同时享受音乐的美好。18.2毫米镀钛振膜复合驱动单元，让你随时随地享受360度的环绕立体声，仿佛置身于音乐节现场。还搭载了 ENC 智能环境降噪，无论是多嘈杂的环境，通话都能清清楚楚。升级的5.49智能蓝牙芯片，取出即可连接，一键就能播放音乐、接听电话、语音拨号。打电话给陈总，正在给常总打电话。语音导航便利生活，导航去北京。关键是还有超大容量充电仓，充满1次电，待机1个月。现在厂家有活动，喜欢的朋友快来看看吧。